大家好，我是袁熙。这河南这边天气真的是说变就变，前几天20多度，都将近30度了，穿短袖都感觉到热。那突然之间又降温了，差不多降了20度。昨天下午我这冰箱里什么都没了，我说去买点菜之类的。下去人差点被刮飞了，我看那电动车、自行车这些都刮倒了，满天飘的都是东西。哇，这风也太大了吧！我天呐，哎呦！哇塞，天呐！哇！好冷啊！我说出去买点菜呢，天呐！天呐！我的自行车也刮倒了，哎！我也没有远去，就在楼下超市买了点儿。本来我还说休息了就出去走一走、逛一逛，这今天太冷了。我昨天就走了这一小段路，风吹了一下，回来我都感觉咳嗽不停。我想今天还是老实在家待着吧，要不然万一再吹感冒了就不划算了。前面刚把冬天的衣服收拾起来，这又冷了，我天呐！这2天降温的，就先在屋里待着。今天我家人还说要不让我回去算了，我考虑一下，不行的话就先回去。你们那边变天了吗？大家还是要照顾好身体。这冬天的衣服还是尽量先不要，5·1之前还是都不要先放起来，收起来还得再拿出来，真的太麻烦。希望大家都保重好身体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